亲爱的，早上好！您订阅的早安语录已经送达，请即刻查收。你给自己一个高度，世界总会还你一个尺度。治自己，永远做最善良的人。属于你的跑也跑不掉，不是你的追都追不上。不必恭维，不必讨好，爱你的人会给你拥抱。智商决定你的下限，情商决定你的上限。